休息5分钟好不好？要喝个水嘛哈，好不好？好，5分钟好不好哈？辛苦了哈，辛苦了，我们后面还在排队整队哦，休息5分钟啊！谢谢大家的帮忙，也谢谢粉丝哈。啊，要休息一下，因为他们用最帅气、最漂亮给大家看啊，你们看我就知道了啊。好，不要担心哦，后面我们休息5分钟而已，5分钟哦，大家也可以喝个。